下一个梦想杀手，或许等下吧。这是这样的 ，Frank， 你告诉我的东西我都很喜欢，我喜欢这些想法、概念，我也有自己的目标了，但是我会等下才开始。我想要创业，但是我以后才创业。那个很好的感情关系，我很想要它，我也知道我怎么得到它，但是我以后才努力，我明年才去得到它。这个是很危险的，因为如果你当下并没有准备做这些东西，当你看到这些视频的时候，当你感到兴奋的时候，当你感到焕然一新的时候，当你对生活感到热忱的时候，如果你在以上的情况都还没准备做出任何的行动，那么请你想想，请问你几时才会做出行动呢？如果你把它放在一边6个月、12个月，这是会让你更倾向于跟随你的目标，还是让你更倾向于放弃？因为对于现在来说，这事情对你来说是很新鲜的。但是如果你对自己说，我把这个视频夹上一个书签，然后我6个月过后才回来看，在我比较得空的时候，在我心情比较好的时候，我才去行动。当你这样告诉你自己的时候，这个书签只会坐在你电脑中收集灰尘，然后被更多的书签覆盖，然后在你不知情的情况下，5年、10年过去了，然后到最后你什么行动都没做。如果你现在不采取行动的话，那你可能永远都不会的。这个概念在我开始自我成长道路上是很重要的，因为我知道行动在当下是必要的。那些你所读的书籍、看的视频、上的课程都是很好的知识，但是单有知识的话是不会改变你的生活了，这是很罕见的。有时你会有一个很大的开窍时刻，它会改变你怎么看待生活，这是可以改变你的生活的。但是这些改变都是进化的，而不是革命的。这意味着要随着时间慢慢的改变的话，你是需要做出行动的。或许你现在要创业，6个月后、20个月后创业，可能你在2年前就已经创业，到最后你还是可以成功的。所以你说不赶着创业这个东西，但是我想说的是，人类大多数都是偏向懒惰的，就算最好的人都会倾向于拖延。所以如果我们没有在燃眉之急的情况下，或不断的鞭策自己，这就是我这些视频的原因。我希望可以让你行动起来，出去外面采取行动。如果你没有这样做的话，那这个24个月过后创业的东西可以变成了36个月，然后变成5年、10年，到最后变成了永远都没有创到业。你也需要明白，这个叫做阻力的东西，因为在生活上做出任何伟大的东西都会有阻力。因为定义来说，做出任何伟大的事情需要我们推动自己的舒适圈。理所当然的，谁会愿意在自己很舒适的时候出去推动自己的舒适圈？如果你坐在那边舒服的看着电视，请问你想不想起来在寒冷的早上出去健身房流汗？不，你宁愿坐在舒服的沙发上。这就是会发生的事情。当你有个关于生意、感情等等很大的梦想，一部分呢你会很兴奋的说，这就是我想要的，让我们一起行动吧。但是同一时间里，你的大脑另一部分就会说，等一下，我需要很努力，这很害怕，我不想做，为什么我们就不能坐下来继续等？让我们下个星期才行动，下个月才行动，明年才行动。这就是阻力、抵抗力，拖延症也是它的另一个名称。这就是会在你追求很大的事情上发生的事情。你想要写一个很伟大的小说，你想要绘画一个很美的图画，学习一个新的爱好，换一份工作，那阻力就会来了。我也有关于阻力的视频，我也喜欢研究阻力，因为学习了阻力和拖延症帮助了我很多很多。然而它还在影响我。当我拍摄这些视频的时候，我也需要打破它。因为如果放任自己懒惰，被这些阻力覆盖的话，那你们现在也不会看到任何视频了，也不会看到人生课堂。所以我们必须和这个阻力对抗，而不是屈服在它的脚下，这个是很重要的。还有，请考虑你花费生存在你目前状态的每一天每一年，而不是出去追求你要的生活和目标。那这一年就是活得没有热情。那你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比如你喜欢的创业需要1年，那就是你浪费了1年可以创业做自己喜欢东西的时间。你浪费了这1年的时间，它可以给你要的财务自由，让你出去旅行和花时间和家人一起。
所以你为什么要这些东西？你为什么要拖延你的热情？你为什么要延迟你的梦想？你不想现在就拥有它吗？这是花费借来的5年，不断的拖延它，到最后把它埋起来。当你这样做的时候，你就会后悔，你永远会想，天哪，我多希望我1年前就开始创业了，我希望我2年前就去追求属于自己的幸福，因为那是我失去了2年时间，我把时间花在扣脚趾上、电视上，这就是你拖延所做的东西。请不要活在这样的生活，我希望你的生活是很有热情、很美好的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请按赞留言告诉我你的想法。